台湾跟韩国的民主化的过程啊，几乎是同步的。1998年金大中上任，那时候才真正韩国开始自由化、民主化，是开始有创作的自由、表达的自由，是。所以韩流也因为金大中开始之后，韩流才开始蓬勃发展。韩国催泪弹制作的技术啊，the best in the world， 哇，全世界品质最好，任何可以催泪的原料啊，辣椒、胡椒、花椒，加上化学元素，我都放在催泪弹里面啊，所以他们还外销啊，曾经外销到南非。我走在首尔市政府旁边的那个光化门的那个走道上，一颗催泪弹打到我的左手，就那个催泪弹掉到地上，没有爆炸，我就把那个催泪弹小心翼翼的把它捡起来，你胆子很大，我就把它捧回家。就韩国记者看到我那个催泪弹放在电视机上面，那种大吃一惊啊，他说：“哎，电视机会发热啊，万一这颗催泪弹在你家爆炸的话，你这个房子3个月不要想住。”欢迎收看夜深人未静，我们今天的特别来宾，我只高兴一件事情，就是说他的头发比我还白。我们今天特别来宾是我很多年的朋友，以前的同事朱立喜。光远你好。立喜，我特别要跟你的白头发问好。我今天特别请你来，就是说，因为立希他是这个自韩文化协会的执行长，好，那又是韩国通，你跟韩国的关系是什么时候开始这么密切的？我1973年考进政大东语系韩文组 ，OK， 误打误撞考进去啊 ，OK， 那当时对韩国印象也不好也不坏啊，就这样念下去了，那后来进了报社工作，到联合报。现在中时再到联合啊，全报社只有我一个人会讲韩文。OK， 好，那当时也许有一些头文字有的事件啊，那报社就叫我直接打电话到韩国去，韩国的报社去问到底怎么回事。那么后来我到韩国念书，在延世大学。延世大学。对，念研究所历史所。然后回来了之后，发生那个6.14劫机案。卓昌仁他们6个人。对，劫机。那条线我就跑了1年3个月。说一条新闻让你吃那么久？对，那我来来回回跑了8次韩国，最长时间待了2个月啊，是，所以有1/3的时间我在韩国。那卓昌仁他们那个案子结束之后，联合报就说：“哎，既然你是个研究韩国的，你就要派到韩国去吧。”所以1985年1月，我就正式派到韩国当特派员。联合报，85、86、87啊，满3年。那87年刚好是韩国最艰苦的，对，那个。民主化抗争尤其是6月抗争，人民的那种反抗全斗焕独裁政权啊，那股力量啊，那一整个月街头都跟战场一样啊，所以那个时候所累积的经验啊跟知识，现在全部变成是我的教材，在课堂上教韩国政治啊，当代韩国研究啊，都当教材，很鲜活的经验啊。其实尤其这一阵子，包括前几年，就是开始这个很多韩国的电影，对，都开始在台湾，像《正义辩护人》，对，对，像去年的《我只是个计程车司机》，对，对，像今年刚刚推出来的这个《1987》，对，那个是真人真事的故事改编的，没有错，对不对？我想先从《1987》这部电影讲起哈，它台湾的译名后面多了一段叫做。黎明到来的那一天，1987，实际上1987年从1月到6月啊，是那半年当中，那韩国等于是沸腾一样啊，政局动荡啊。从1月份，一个首尔大学的学生叫朴宗泽，是啊，在接受调查的时候被水刑囚啊，被溺死了啊。那这个事件起先他们说要把它掩盖掉啊，那这部1987这部电影就从这个朴宗泽。被水刑囚溺死，好，这个故事开始讲。
是。那么就1月19号，他1月14号过世，1月19号，这个《东亚日报》头版整版的报道就要引起全民哗然了。哦，原来一个学生被抓去调查之后，居然会死在那个南营洞啊，他们治安本部南营洞一个叫对共分室，就是他专门是对付共产党，要抓共产党的间谍哈，在侦讯的地方。但是哪有天天有间谍可以抓？所以他们后来就把反政府的学生抓了之后，就也摆在那边去，摆在那边。然后他就在509号那个调查室啊，调查房间里面的浴缸被压到浴缸里，然后脖子顶在那个浴缸的边缘哈，浴缸的槽边，后来就窒息而死了。哇！那现在这个南营洞已经恶名昭彰了哈，所以韩国警察厅啊，以前叫治安本部，现在叫警察厅，就把它改为叫做警察厅南营洞人权中心。哦，整栋楼啊，我都有准备的照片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包括当年朴正哲被刑求致死的那个房间，现在都原样保存在那边。哦，所以这部片子南营洞，这个1987年这部电影啊，很有趣，就是他把加害者跟受害者真人本名哈，全部知道本名出来，所以我觉得这个对转型正义、对韩国的过去清算了，是一个很重要的一部电影，就是说真人真事，然后他本名完全出现。例如说，治安本部长叫江敏昌，那个把他下令把他刑求的叫朴楚元，第二处的处长朴楚元都是本名。我就觉得说，他们当然有些人已经过世，有些人还在，但是他们还能不能够在韩国社会生存下去，甚至包括他们后代，对，都可能受到株连啊。我觉得这部电影能够把加害者的本名都抖出来，我觉得是不容易。就这是转型正义里面做的，就是说非常，就是说彻底的，没有错，一个国家嘛，没有错，没有错，对不对？你相较于台湾，那当然去年那个促转这个条例这样过了，可是，在促转条例过之前。台湾，我相信台湾很多的人还是不愿意面对在过去那种威权时代的各种的诸多的恶行，还是不太愿意去把它掀出来。没有错，我在正大开了一门课啊，是叫做《韩国转型正义电影的评析》啊。OK， 那这部电影就把2000年以后发行的这个电影啊，过去清算的电影啊，全部列了15部电影啊。十五部之多，十五部，对，因为每个礼拜一堂嘛，啊，没有，我是说韩国有这么多的这种没有错转型正义的电影，我告诉你，因为这应该归功于1998年金大中上任啊，那时候才真正韩国开始自由化、民主化，是开始有创作的自由、表达的自由，是，所以韩流也因为金大中开始之后，韩流才开始蓬勃发展，对，那2000年之后，他们就陆续拍了一堆转型正义的电影。检讨过去啊，反省过去，批判过去啊。例如说，光州事件最有名的电影应该就是《华丽的假期》。2007年这部片子台湾没有进口啊。《华丽的假期》就是2小时的真人真事哈，95%都是真的事情。那么这部电影就很好的2小时的历史教育。所以我学生里面也有韩国人上我的课，他说：“老师，这真的是我们国家发生的事情吗？”光州事件到现在38年，那这些20几岁的小孩子，他根本不知道，所以他们根本也不知道说韩国发生过这样蹂躏人权的事情。那因为光州事件，1980年5·18到5·27啊，前后10天啊，一共203个人，当场死亡，4300多人轻重伤。这是全斗焕政变掌权之后啊，他1979年12月12号军事政变掌权，他当时只掌握了军权，但是政权还是在文官手里，所以他就策划了这个光州事件，这是一个陷阱的策略，让光州人去往那个陷阱跳，那光州人起来抗争之后，他就有镇压的口实了。对，那5月17号全国宣布戒严，光州的学生5月18号早上就开始抗争了。好，所以这个10天的前后的这个抗争，死伤那么多，啊，然后他们对全斗焕就不共戴天之仇啊，没办法原谅他。那么经过了7年，全斗焕的执政到1987年的开始，他已经最后一年了，因为他自己设定这个当时是总统7年不得连任啊。那么1987年已经是最后一年是 lame duck，
那么大家就开始反了。从一月刚好又爆发这个捕捉者星球事件，中间有一个很卑鄙的事情叫性行球。嗯，我当时在联合报发新闻稿回台北，报社的国际版编辑问我说：“朱一熙，什么叫性行球？”我说：“我真的不知道。”但是我自己到2008年呐、啊，韩国的国家人权委员会副委员长来台湾，我当面问他说：“到底什么叫性行球？”嗯，他告诉我就是强暴。嗯，而且是2个小时强暴一次。嗯，这发生在1986年，但是到1987年爆发出来，就一月份先是那个捕捉者水星球致死，然后中间又穿插了这个性星球，啊，一个女生啊，首尔大学服装系的女生，然后到6月9号，有一个延世大学学生叫李涵烈，啊，在示威的过程当中被催泪弹打死，嗯，打成脑死，脑死4个礼拜之后宣告不治，到7月9号他的告别式。我这辈子从来没有看过那么规模那么大的告别式啊，在延世大学校门口40几万人，然后大家一路送葬，送他的灵柩到首尔市政府前面的广场，嗯，到首尔市政府前面广场的时候已经100多万人，我从来没有看过这么大规模。然后后来再把他送回光州他的故乡去安葬啊，然后我自己再回到延世大学校门口，我想这一生从来没有看过的这样的场面啊，我一定要拍一张照片做个纪念。所以我就把当天就把防毒面具就带起来，嗯，就在延世大学校门口又拍了一张。我那个时候到处都是烟雾，对，几乎你不戴防毒面具根本没办法过，没办法在走在街头。哇，有一天更妙，我走在大概6月中旬吧，哪一天我忘了哈，我走在首尔市政府旁边的那个光化门的那个走道上，一颗催泪弹打到我的左手，嗯哼，结果那个催泪弹掉到地上，没有爆炸，我想，怎么会这种事情？我就把那个催泪弹小心翼翼的把它捡起来，你胆子很大，我就把它捧回家，这我今天采访一天，这是我今天的战利品嘛，战利品，结果就把它供在我家电视机上面啊，放在电视机上面，放了1个礼拜之后，我请日本记者、韩国记者来我家泡茶，啊，喝茶聊天，就韩国记者看到我那个催泪弹放在电视机上面，那种大吃一惊啊。他说：“电视机会发热啊，万一这颗催泪弹在你家爆炸的话，你这个房子3个月不要想住啊。”真的。结果我就第二天就很窝囊的，就把催泪弹拿回去还给警察。那个韩国催泪弹制作的技术啊，the best in the world， 哇，全世界品质最好，任何可以催泪的原料啊，辣椒、胡椒、花椒，加上化学元素，我都放在催泪弹里面啊。所以他们还外销啊，曾经外销到南非 ，OK， 让白人去镇压黑人，嗯哼，外销到以色列，嗯哼，让以色列去镇压巴勒斯坦，嗯，所以南韩制作的催泪弹是全世界最好。那同理，他们制作的这个催泪弹面具也应该是很厉害的哦。我告诉你啊，我在韩国采访的时候，我原来是没有道具嘛，但后来到86年开始，街头抗争越来越激烈，那催泪弹打的简直是稀松平常啊，每天都弥漫在催泪瓦斯底下。后来实在没办法，我就到那个中路五街了，那个黑市啊，去买那个防毒面具，我今天带来的啊。来来来，我们各位观众，让我们来看一看这个。这是美军用的，然后这个防毒面具呢？哦，所以这个是美式的，美式的。OK， 我们现在后来看到的防毒面具，大部分是前面有个鼻子，好大一个、啊，对对对，那猪鼻子一样，那个、绿嘴啊，绿心冠在前面，对对对对，那它这个绿心是在两边，好，这两边， okay. 所以它是比较小啊，嗯，那大概这样，不分 size， 但你可以放大啊， okay. 然后这样戴在头上，嗯哼，然后呢，因为有这个绿心的关系啊，是，空气要进来你的鼻子啊，就经过这个绿心，是，这比戴那个口罩还更不舒服。哦，因为那个空气很难进来嘛，你要费很大的力量才能够把空气吸进来啊，吸到，你是用嘴巴呼吸还是用鼻孔？都用，都用对。但是因为这个，当时大概花了台币3000块，在黑市买的啊。那后来我又去买了那个滤芯啊，滤芯是真空包装的，所以还可以用。我带来看，借我带来看，来，这个要怎么弄？就是对，就这样子戴。对。OK， 就整个戴上去。对，就这样子。对，好啊，就是对，戴稳了吗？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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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那有没有感到有压力？有点呼吸不太顺畅。呼吸不太顺畅。OK， 是不是？OK。
啊，各位观众，您现在收看的是《夜深人未静》，我是冯光远。我们现在访问的是朱立熙。啊，我现在因为戴着这个防毒面具，讲起话来有一点的不太的顺畅。我的眼睛呢，我现在越来越……立熙，你那个时候就戴这样子的面具，你要戴多久？半小时？我大概30分钟就要拆下来一下啊，因为实在太不舒服，那个等于是隔了好几层的那个口罩一样哈，然后才能够把空气吸进去嘛哈。你现在的感觉应该是这样，对不对？可是我现在偷偷的把这个新鲜空气让它进来，那我现在其实有点犯规，就是在韩国的这个现场的话，我可能吸到一堆这个催泪瓦斯，没有错，各式各样的催泪瓦斯，所以我如果做这个动作的话，我等于是白带了，对，基本上白带是吧？为什么30分钟要打开一次呢？因为哈，我很容易流汗，那特别是脸部流的汗呢，是。大概30分钟就是积了差不多1公分左右的水哈，然后我要把它倒出来，好，然后再继续倒带回去。那当然会尽量跑到那个催泪瓦斯比较淡的地方哈，例如说地下道啦，或是大楼的里面啊，躲到那个催泪瓦斯比较淡的地方啊，去躲。但是当整个那个群众开始跟警察冲突的时候，那警察就是连发的那种催泪弹啊，催泪瓦斯，好，这样子啪啪啪，然后大家是四处逃窜，这是大场面的情况。那如果是个别的，就是郑某警察手上拿一个小的，像他们叫苹果弹 ，OK， 啊，苹果弹用丢的啊，那学生丢一颗石头过来，警察就还一颗这个苹果弹，那个苹果弹一颗造价当时啊，大概台币800-900，就一颗石头换一颗苹果弹，就所以那时候。简直是人民对催泪瓦斯的反感啊，那激怒了全国的人民啊，所以6月抗争就是从每个周末大家集合在各大都市的市中心，好，然后来抗争这个全斗焕这个独裁政权啊，特别到6月10号那天是最高潮，为什么？6月10号执政党在体育馆里面提名卢泰愚当这个执政党的总统候选人。1987年6月10号，那天也是他们就故意选这一天，6月10号就把全国1000多个社运团体啊集合起来哈、他们叫泛国民运动本部的成立，然后大家约好说，那天下午6点钟，大家有喇叭的车子哈、摩托车也好，机动车也好，对，巴士也好，全部按喇叭，那个喇叭长达30分钟，哇，举国都是汽车喇叭的声音。那个就可以看出来，人民对这个政权呢、有多么痛恨呢、然后，所以后来韩国人就把1987年6月10号啊、叫做韩国民主化的纪元日。哦，从这天开始。OK， 你那个时候戴这样子的面具出去采访，那会不会被视为是不友善的动作？不会啊，我因为我身上戴着背章哈、是写着外国记者。OK， 更有趣是什么？我当时开着车嘛，在汉城市内这样到处跑。那我们当时我们的大使馆在明洞，等于我现在台北的西门町啊，最闹区的地方。那有时候我要开车到明洞大使馆里面去，把车停在那边，你知道吗？外面催泪瓦斯弥漫了、但是我车窗全部关着，对不对？但是催泪瓦斯还会从冷气吹进来，所以我开车的时候也要戴防毒面具。哇，就好像现在这个主持要戴防毒面具，真的太痛苦了。我必须拿掉了，差不多了，差不多了。OK， 来，谢谢。哦，这是一个很奇怪的经验啊，戴防毒面具啊，主持啊，这个夜深人未静啊，那我们就继续下去吧。其实从这种地方，我看到韩国的这个民主性，对不对？他们对于一些事情。啊，例如说转型正义，现在了，啊，的追求跟以前对于民主的运动的坚持，那他们的追求的方式，其实相较于台湾，你自己觉得，当然作为一个台湾人，啊，你又在这个韩国待过这么久，啊，你觉得中间的个差异到底在哪里？其实很妙哈、台湾跟韩国的民主化的过程啊，几乎是同步的。是，美丽岛事件是1979年12月10号。对。那5个月之后发生光州事件，是1980年5月17啊，然后呢，隔了7年之后，台湾7月15号，1987年7月15号解除戒严，韩国是6月
叫做1987年六月抗争，嗯，哦，几乎是都是一致的哈。那两国的相似的地方就是说，都是由下而上，在民意的压力之下，政府不得不投降。嗯，例如说蒋经国宣布解除戒严，前一年民进党已经组成了，对，但是蒋经国并没有取缔，啊，并没有抓他们。他当时说抓人解决不了问题嘛，所以让默认了民进党的存在。那之前的社会力的爆发，公运啊，那个农运啊，各方面的社会力的爆，包括老兵是哦，想家回家，对，所以这个压力让蒋经国不得不松绑。韩国也是1987年六月抗争，到最后到6月29号，那个全斗焕政权几乎已经要被推翻了。嗯，那么卢泰愚就宣布一个6/29宣言。你街头民意所要求的总统直接选举，啊，国会改革，保障新闻自由，修改宪法，他照单全收，啊，一共8项，所以跟我们解除戒严其实是同步的。好，那么后来呢？1988年开始，韩国的国会选出来是朝小野大，执政党的席次输给3个反对党加起来。那韩国每次到朝小野大的国会的时候呢，就开始清算过去了。嗯，所以1988年开始清算全斗焕跟卢泰愚，啊，贪腐敛财，然后屠杀光州，啊，所以后来到1995年呐，12月他们定了两个特别法，这个两个特别法我觉得很重要，对他们转型正义的功效，啊，是这两个特别，一个叫做光州518民主化运动特别法，这是有关光州事件的赔偿。第二个，破坏宪政秩序之公诉时效特别法。嗯，什么叫破坏宪政秩序？就是政变嘛。你发动政变，你让人民的生命财产受害。OK， 你就要负起既有法律规范的制裁。所以这两个特别法是永远可以追溯的。那这两个特别法定出来之后，两个前总统就被逮捕了。所以这根本就没有所谓的回溯不回溯，反正就是永远可以追溯。对对对，哦，这就厉害了。那全斗焕是不是9项罪名啊？军人政变是叛乱罪，嗯，好，卢泰愚也是啊，那还有内乱罪，屠杀光州是内乱罪，内乱目的杀人罪、集体屠杀罪、违反人道罪，哦，这些战争罪行都适用在他们两个人。所以在1996年，第二审3月第二审定验啊，全斗焕从死刑变成无期徒刑，卢泰愚从22年半变成17年，所以他们从1995年12月开始坐牢。经过1996、1997到1998年2月金大中上任，嗯哼，那金大中上任之前就说他上任之后会特赦他们，所以这两个前总统实际上坐牢坐了2年2个月啊。那到1996年转型正义初步得到了落实。OK， 好，那金大中本身是政治受难者嘛，嗯哼，那他上任的时候转型正义已经过了，所以他就设计了各种制度性的机构啊，是只属于总统府的。制度性的机构，例如说民主化运动审议委员会，你参加民主化运动，在朴正熙时代，在全斗焕时代，你被抓去坐牢了啊，或者受害了、受伤，你可以跟这个审议委员会要求赔偿。第二个，真相和解委员会，对，真相和解委员会，好，那么接受大家的申诉啊。第三个，他们成立了国家人权委员会，嗯哼，2001年啊11月成立。那这三个制度性的机构成立了之后，就开始很具体的落实转型正义了。嗯哼，好，那你过去受害的，你可以来申诉。金大中卸任之后交给卢武铉，那就2002年，那已经是那个2003年卢武铉上任，已经是21世纪了。所以21世纪之后，韩国就完全落实了转型正义，那么成为一个深化民主、巩固人权啊这样的一个新的时代的开始。所以你看，当今天啊，台湾很多人都说哇，就说啊，任何的这种有关于转型正义的东西，会引起国内的很多的不安呐，无微博也讲一堆啊。可是看看韩国它就是落实，而且是真正的落实，非常啊用这种铁腕去落实。韩流现在是世界的主流之一，没错，对不对？他们的经济实力难道因为这些所谓的转型正义的这些诸般的做法，然后受到任何干扰吗？我觉得根本就没有嘛。不，当然一个前提是说，当时全斗焕政权执政的时候，几乎全民都受害，是司法、检调啊、媒体啊、公务员、企业界，
大家都受害，所以他们转型这一次全国一致的民意啊，这样子的支持之下来落实啊。那转型正义，我觉得最重要就是这个过程当中，不但不会造成什么族群的分裂啦，或者是什么，反而是透过这样子民主化国家转型正义是用司法，用法律，反而给人民很好的法治教育，对，那反而是促进了人民的和谐跟和解，好，这个功用绝对是那些，我觉得那只是加害者方啊，不敢面对现实的推卸之词，啊，是吧？你们现在台湾人执政，你们要鞭尸，你们要清算啊，其实不是，那个反而才能够促进人民族群之间的和解共生，所以就是说，其实韩国的这样子的转型正义，他就一次到位，对不对？你看台湾反而都是分期付款式的，那然后到最后，也许这根本就是一堆的违约的呆账，一堆根本就是不管你了，对，说好我们要转型正义，你知道，然后这个所有的这些政治上面的利益，他们全部收割了，你知道，可是都没做啊。其实我觉得像这个最好的一个例子，就是例如说台北市政府针对萧小玲老师这个案子。好啊，转型正义啊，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案子啊，做现场的这个听证会的直播，结果呢，到最后还是不了了之啊，到现在还是不了了之啊。台湾的转型正义，如果按照这种韩国的这种标准来做的话，台湾现在真的我们的制度更健全，没错，大家对于国家的向心力更强，没错。对不对？然后大家对于台湾制造、台湾就生产的、台湾的这个整个的出产的任何东西都更有信心，因为我们真的是一个民主的国家，没错，对不对？其实啊，从这次朴槿惠被民意推翻了，他们叫烛光革命，烛光革命，太棒了，刚好满30年啊，从1987到2017啊，30年的整个变化，为什么？因为1988年开始，台湾跟南韩同时民主化嘛，对不对？那么1988年出生以后出生的小孩，就是我所谓的民主化时代。他们一出生，自由、民主、人权，就跟空气跟水一样，唾手可得。好，他们不需要自己流血流汗去争取。那当年我们在韩国的时候，是石头交换催泪弹，对，汽油瓶交换连发的催泪瓦斯，这样子的对抗。30年之后不一样，30年之后人民变成民主了，经过30年的民主文化的熏陶，烛光示威，烛光一方面是哀悼，表达哀悼的意思，第二方面是抗议啊，和平的。但是韩国的状况就是说，朴槿惠其实他2012年12月19号当选那天，我人在韩国，我跟公共电视有话好说，跟他连线，我当时就预言，我说朴槿惠的当选我实在是不能接受，他的当选是韩国悲剧的开始，是独裁的复辟，因为这个有脉络可循嘛。他妈妈在1974年被刺客暗杀死了以后，他就以长女的身份在独裁的爸爸身边帮忙，他见证了他爸爸怎么样独裁，怎么样 OK， 所以他就是独裁者的帮凶。那这样子的一个过气的已经旧时代的政治人物，在领导新世代的民主化的成熟的人民，年轻人谁听你那一套？所以是一个旧时代的独裁者在统治新时代的民主化的人民，这样的情况下，朴槿惠到现在为止不承认他犯罪。OK， 在拘留所里不承认他犯罪，因为他是受这样子教育长大，他认为那个正当性是说在他的整个成长过程里面，他认为这是正当的嘛。所以朴槿惠在他爸爸身边这样子的学习过程，反而是害了他。他完全认为说总统是可以抄宪法、抄法律的，好，所以这样的情况下，现在的新生代民主化的觉醒世代，谁吃你那一套？所以他就这样就被烛光革命推翻了，真的就是年轻世代推翻掉他，就是因为年轻世代其实在整个的民主化过程里面，他们其实学习到了一些精髓，他们认为民主是这样子，对，他根本不听你这一套，对，所以所谓的。这个闺蜜政治，对闺蜜政治，他我后来看到说，他们整个把他们的几大罪状全部都罗列出来了，对，没错，对不对？罗列出来之后，你就按照这些罪状去追他就是啊，是因为这些罪状才会去关他，没错，滥用职权啊，对对，泄露什么公务机密，因为
哎，你闺蜜怎么可以知道这么多东西呢？没错，对不对？就泄露公务机密啊，对不对？甚至说到最后强行索贿啊，这种，其实我倒很想问你，朴槿惠他们那个案子为什么这么快，企业界全部都供了？其实我很好奇啊，就是说他做了四年嘛，嗯，那他从他开始竞选就是五年当中啊，很多跟他接触过的企业家，很多跟他接触过的媒体人，我觉得他们代呼职守，嗯，媒体人没有敢讲出真话，说他旁边有一个崔顺实这样子的人在操纵他，对，企业界也知道，但是大家位于他的权势，没有人敢讲话，嗯哼，我觉得韩国的媒体失职，对 ，OK， 他当时受制于广告，嗯哼，啊，如果你写的不好的东西，他就朴槿惠一个电话给企业家说，是抽广告，是啊，那韩国的媒体失职。第二个，检方啊也失职，啊，他们在受制于那样子的严密控制的情况下，他们不敢真正去调查，嗯哼，企业家只好乖乖的听话，二十几家企业都被强索不乐之捐嘛，嗯哼，那几乎每一家都有对价关系，哦，啊，我出多少钱，你给我换来什么好处啊？嗯，例如说三星就是马上下个月要开幕的平昌奥运，嗯，的一些什么设备啊，由他来承包哦。台湾也有类似的东西哦，继续讲。没错，所以几乎前二十大的大企业都被强索不乐之捐啊，嗯。那被强索之后，为什么这中间不敢爆出来？嗯，那么一直到前年嘛，2015年的十月中旬啊，才有媒体开始爆了，因为大家知道朴槿惠已经接近 lame duck， 跛脚鸭总统，对啊，开始媒体开始揭露。那么有一家电视台叫 JTBC， 嗯哼，哇，掌握了很多证据哈，啊嗯，包括崔顺实的平板电脑啊，是里面的来回的 email 啊，嗯，所以这样的一再揭弊，那 JTBC 真的扮演了一个很成功的一个媒体该尽的角色哈，啊嗯，那 JTBC 揭发了之后，其他各台各报纸才跟进啊，然后继续揭发，一揭发就不得了了。从十月下旬就开始，人民就走上街头示威嘛，从五千人到三万人到十万，到最后到今年到2017年的二月的时候，到最高到130万，首尔而已哈，整个人山人海，那全国那一天到200多万，所以这样的情况下，这一股名气啊，就跟1987年六月抗争一样，各大都市。的市中心都挤满了抗争的人潮，嗯，啊，只是说30年之后，冲突变得更文明了，嗯，啊，人民不再那么激烈的抗争，烛光啊，欸，他们还发明一种 LED 的烛光，因为你那个小纸杯里面放的蜡烛会被风吹熄嘛，对对对，那 LED 灯他们做成纸杯的样子，嗯，欸，拿在手上不会熄灭，啊，我就问台湾可以进口一些来玩啊。那台湾自己可以做啊，因为这个东西是跟台湾的民主化有关系啊，对不对？你又既然又可以民主化，又可以赚钱，这种是文化创意产业的一部分啊，没错。所以人民进步了啊，人民抗争的手段变得文明了，但是总统还是封建时代旧思维的独裁思想，是啊，这样情况下，人民当然不能忍受。是，所以你刚刚讲的东西，其实我就讲白了啦。跟马英九、金溥聪的关系真的是非常的类似，可是台湾，我们什么时候要针对这两个人，那做大规模的，我讲非常严重清洗？真的，台湾不把这些事情啊，把它解决掉，台湾的民主啊，总是有太多的这种包袱在那边。那你也忌讳这个，他也忌讳那个，台湾的民主真的没有一个真正的，那就是说到位的一天。那像你刚刚讲，那对于崔顺实，太多人在。就是说非常的反感，可是不敢讲。台湾也是一样，对于金溥聪，太多人反感，多少人敢讲？我冯光远非常的骄傲，我敢讲，而且惹一堆官司。所以我觉得，我今天啊在这边谈所谓转型正义，我们真的要有他山之石可以攻错。韩国是这样子搞的，台湾要怎么这样子把这个转型正义真的落实？真的，我们有很多地方我们要去看。韩国，我们这样聊聊，真的是马上就是说，真的停不下来啊！可是我们时间有限，立希，我们今天就先聊到这边。
我们明天呢，其实针对啊南韩，我们其实可以再继续聊一些东西。可是我明天很有兴趣的是，我们也许要来聊一下北韩。可以啊，好不好？好，我们明天，那我们今天，那我们今天就先到这边，明天见。谢谢。欢迎继续收看2017金马奋奖这个单元。在介绍这个单元之前呢，我先介绍一下我的工作伙伴王小华。我们今天呢继续为大家播报入围跟得奖的这个奖项。首先我们播报的是最佳音效这个奖项。最佳音效入围的就是马英九在当这个党主席的时候，这个国民党中投公司总经理汪海清，汪海清啊，那最足以啊代表他的这个片名是什么呢？哇，非常的这一个合适的一个片名，非常贴切的一个片名，叫做《救命解药》。哎，小华，你在听录音机啊？你平常是不是都有偷偷录音的习惯啦、啊？哦，所以你要常常在听录了什么东西，是不是？哦 ，OK， 好。哎，其实啊，马英九啊，他这个以前为了这个贱卖这个中视啊，这个开了一堆的会啊，其实都被这个汪海清给录了下来，只是他们不知道啊啊，所以呢。后来呢，这个录音机啊，录音的这些内容公布之后呢，哇，马英九的狐狸尾巴露出来了，啊，可是马英九那时候还一直啊，就是说逢人就说，我像会说这种话的人吗？我像会说这种话的人吗？好，王小华，哎，你呢，你听听看这个汪海清他们的录音啊，你要仔细听哦，啊。这个马英九他到底有没有这一个贱卖中视啊？啊，有没有贱卖中视？啊，什么？哦，小华是说，这个录音啊，虽然是十几年以前录的音，哎，可是那个音，它的整个的这个声音品质非常好，是不是？马英九的声音非常清楚，是不是？哇，这个录音真好。啊，我相信啦，这个2017年啊，最佳的这个音效啊，就是如果讲到这边，要我根本就是不必再看其他入围者，很可能就是他，很可能就是汪海清，相不相信？好 ，OK， 好，不管，那我们还是继续介绍第二位入围者，是 PTT 大宕机这件事情啊，最足以这个形容啊这件事情的片名呢，叫做恐惧。虚空啊，哇 ，PTT 大宕机，哎，听说是这个乡民，这是哀鸿遍野，哀鸿遍野怎么叫啊？各位乡民，是不是大家是不是都很惨啊？是不是都哇，这个该哀的就哀啊，该哭的就哭啊，是不是？就这个声音嘛，是不是？好，这个声音当然啊都被录下来了啊，这是去年的这个音效啊，最棒的音效的第二位入围者。好，接着我们来看第三位入围者是谁呢？哦 ，OK， 是女生，啊，就是在劳基法这个修法的时候呢，哎，讽刺这个抗议的这些劳团不认真啊、哦，抗议啊、哦，都在放录音带啊。那最足以那个形容她的这个片名呢，是不思议女人，啊、哦，哎，如果今天去抗议。都带这个录音带去的话，那真的是的确是有点不认真啊，啊，可是问题是说有没有嘛，对不对？哎，小华，我倒是想问你啊，你如果在看门的时候呢，你会不会偷懒带个录音机去看门呐、啊？啊，你会啊？啊、哦、，OK。哎呦，这个录音机里面就是传出这个王小华的这个狗吠声，哎，是不是啊？哎 ，OK 啊、哦、，OK。那这样子是没问题的，不过这个万一这个窃盗一看，哦呦，哎呦，是一个录音机，然后不是真狗，他们就
台湾皇子就进来了嘛，对不对？所以还是不要做这种事情啊，要开门就好好的开门，是吧？啊，好，三位啊，最佳音效的入围者，好，现在我们来看看得奖的是，果然汪海清啊，这个实至名归啊，他到现在发挥的最大的效果，汪海清，好。接着让我们再来看看下面一个奖项，下面一个奖项是最佳动作设计啊，每年呢啊都有很多这个发生在台湾的一些事情呢，哎，其实我们都可以看到其中的一些动作啊，那些动作呢，如果我们把它分类，然后我们找出一个适当的片名呢，把它安上去，就非常足以形容那个动作。好，三位入围者，第一位是台大那个见血事件里用甩棍啊打台大学生的这个统促党成员呼大刚，呼大刚啊，很凶悍哦，哇哦，你是说这个甩棍是哪里来的？你说这个甩棍哪里来的？啊，不是买的，不是买的，那我知道了。这个甩棍是你参加这个帮派的这个尾牙抽到的奖，对不对？也不是啊，那你不要跟我说你这个甩棍也是在台大的旁边那个人行道上面捡到的。哎，还真的是在那边捡到的。哎，失落之城啊，台北啊，到处都是失落的甩棍啊，对不对？你随随便便就捡到一根甩棍就可以出来打人了啊，虽然你年纪稍微大了一点，你知道，哎，你有甩棍，哇，那个是如虎添翼啊，乱打一通啊，台大学生被你打得头破血流啊，是不是？打他，啊，打他，哦，打他，哎呦，哦，我是你在讲啊，我以为是白狼在讲话，哦，打得好，打得好啊，哦，白狼那个时候一听到说，嗯，打得好，打得好啊，啊，哦，不愧是这一个啊，以前的竹联帮的这个背景，是不是？哦，打得好，打得好啊。接下来我们来看这个下面一个啊，这个入围者是谁呢？是决定就是把这个五指并拢啊，伸直啊，贴裤缝啊，这样子这个立正姿势呢啊，改成双手握拳这样子的一个姿势的国防部啊，国防部都给了一个新的啊命令啊，以后不要是五指并拢啊，伸直贴裤缝，而是双手握拳。哎呦，你也懂啊！啊，哦，那个你物质病，我看看。哦，是这样子啊。哦，好，双手握拳。哦 ，OK， 好，那你真的是，哎，国防部这个命令要是发到你这边了，啊，你是这个非常的这个精准的在执行啊。啊，哦，OK， 好，那最适合这样子的一个这个动作这个设计的片名是什么呢？叫我钢铁侠，叫我钢铁侠，对呀，啊，那，啊，不要五指并拢，要这个双手握拳，这就是钢铁侠。你要怎么办？立正，对对对对对，这样就，哎，你真的懂啊？你去当兵去了啊啊啊！跟你开玩笑，你不要笑，你不要笑啊。好，接下来呢，我们来介绍第三位入围者，好，哦，陈明文，啊，这个。立法院的陈明文立委，啊，那足以代表他的片名是什么呢？我的处男日记啊，哦，我的处男日记。为什么？就是说嘉义啊，这个地方的活动的时候呢，啊，他这个揽着这个县长这张花冠的这个怎么样？他的这个肩膀，对不对啊？然后呢，是不是让这个张花冠觉得有点不舒服？不舒服啊，哦！可是问题是说，当女人觉得不舒服啊，你就是不舒服，是吧？啊，所以呢，只要人家说 no 就是 no， 啊，绝对不是说哦 no， 哎，他可能是 yes，no way 啊 ，no 就是 no， 啊，所以呢，陈明文呢啊，这一次啊，真的是他在两个所谓的性别议题上面呢，显然啊，他是稍微落伍了一点，所以呢。这个我的处男日记刚好啊，适切的啊，形容到啊他的这个动作啊。三位这个入围者都介绍完了，得奖的是谁呢？得奖的是陈明文。
来呜！耶，陈立文，陈立维，恭喜啊！我的处男日记啊，你又不要再乱处啦啊 ！OK， 以上呢就是今天的这个金马奋这个奖的入围跟得奖的奖项的这个内容，我们明天见。